母亲，母亲，你打我！侯夫人，有话就说话，怎么能动手打人呢？难道不知道男儿最要紧的就是脸皮？你为何打我？谁允许你们在我家大呼小叫？当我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毒妇，你好狠的心，竟想放火烧死母亲！平时看你唯唯诺诺的，想不到你胆子居然这么大。平阳侯府绝对容不下你这样歹毒的妇人。平阳侯府，我穿书了。说，天杀！究竟是竟然穿成了恶毒婆母吗？早知道我就不该看这本狗血大虐文。按照原书剧情，窝囊女主慕容晶这是正被恶毒女配污蔑纵火，又被夫君沈玉堂扇脸体罚。父亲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放过。贱妇，你还狡辩！天儿亲眼所见，岂能有假？这瞎眼的渣男，竟然是我的儿子！母亲，你醒了。母亲，你救我！我真的没有纵火，我没有。毒妇，你还敢在母亲面前狡辩？赶快给我滚出去！沈玉堂这个大傻叉，偏信外人的话，欺负自己老婆。当初看这本小说的时候，乳腺结节都被气出来几颗。好了，你先松开。母亲，儿啊，过来，让为娘看看。狗崽子，你打人的脸，敢在老娘面前打女人！家有下头男，你个小崽子，你还敢动手打媳妇？看把你能耐的！老娘我今天打死你！母亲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母亲，母亲，你打我！打你怎么了？子不教母之过，我教育你那是天经地义，你有意见吗？既然让我穿成了你这渣男的母亲，那我就让你感受一下什么叫浓浓的母爱。姨母，请手下留情。哟，恶毒白莲花来。她和慕容晶都是姜氏的外甥女，因慕容晶嫁给了沈玉堂，成了世子妃，她妒忌不已，想烧死在祠堂罚跪的慕容晶，从而可以名正言顺的给沈玉堂续弦。没想到原主姜氏也去了祠堂，差点被一起烧死。原书里，慕容嫣儿担心事情败露，就恶人先告状，把罪责都推到了慕容晶的头上，污蔑她纵容。姨母，你不要打玉堂哥哥，要打就打我吧。哦，好嘞。嫣儿，你怎么这么傻？母亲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怎么能打嫣儿呢？还敢在这儿跟我哇哇叫？我，陛下以仁孝治天下，父母之命大过天，你竟敢顶撞我，就是大不孝。我打你那都是替天行道，你想以身试法？母亲今天怎么性情大变，和平时全然不一样？我母今晚好像非常生气，就连玉堂都打，一会儿是不是连我也一起打呀？原主姜氏在原书里就是个恶婆母，没什么母亲的威严，对丈夫和3个儿子唯唯诺诺，却对3个儿媳重拳出击。大儿子沈玉堂私底下也根本看不起这个母亲。不过不要紧，现在我来了，我非得好好教育一下这个小渣男。玉堂哥哥，嫣儿没关系的，你不要因为我惹姨母生气才是。母亲，就算你生儿子的气，那也不能打嫣儿啊！嫣儿又没做错什么。那怎么？你让他打回去？嫣儿不敢。姜氏今天是不是吃错药了？怎么对我这么大火气？嫣儿，你为什么？起来，
你也给我跪下！嫣儿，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一进门就对着姐夫投怀送抱，成何体统？既然你母亲不懂得教你规矩，那我就替她教一教你做人的礼仪廉耻。我这也是为了你好，你说是吧？伯母从前都是偏帮嫣儿，今日怎么的不向着她了呢？嫣儿知错，嫣儿谨记姨母教诲。母亲，嫣儿不是这样的人。嫣儿都找错了，还在这胡搅蛮缠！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一定要出来！还敢跟我顶嘴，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夫人，我不要回来就回来，怕什么？你这个样子，怕是会吓到侯爷。你还是先帮您梳洗一下。原主江氏极其爱美，唯恐自己人老珠黄，被丈夫厌弃，因此日日精心打扮，不敢素面相对。用不着，没有变好看的义务哈。我才不要讨好别人。这就是沈嫣，怎么感觉好像和原主记忆中的模样有些不同呢？侯爷，侯爷，我求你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！侯爷，您救救世子爷吧！岳母受了火烧的刺激，要杀了世子爷。这么低劣的告状手段，我都懒得点破你。夫人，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侯爷回来的刚刚好，过来一起听听今晚祠堂这团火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宝娟，上茶。是夫人。王爷、夫人，你们不要怪姐姐，姐姐不是有意要放火的，只是姨母责备她，她一时气愤才会推翻主台，她不是有心要烧死姨母的呀。嫣儿，他都要害死你了，你还替他说话，你的心肠未免也太好了。闭嘴！我让你说话了吗？晶儿，你来说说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原身江氏总是欺负儿媳，也难怪慕容京不敢为自己争辩。原书这段剧情里边，全家都向着慕容嫣儿，慕容京百口莫辩，被关进柴房整整7日，差点活活饿死。晶儿别怕，你只需如实说来，母亲今日一定为你做主。我没有做梦吧？婆婆怎么会向着我说话？母亲，我都已经问过了，就是这个毒妇送的火。你再叫！可是沈玉堂，晶儿是你妻子，你让她说2句话怎么了？来个审案子，还给犯人自辩的机会呢。你倒好，2片嘴皮上下一闭，就给人家定罪了。你青天大老爷啊！男人可以蠢，也可以瞎，但是不能又蠢又瞎。或许婆母真的会为我做主。那个时候我在祠堂罚跪，母亲确实进来训斥了我几句。我想辩解，母亲却突然心急发作，昏了过去。我跑出去寻人，谁知刚出院子，祠堂就起了火，我只好回去救人。火势猛烈，我拖着母亲的身子，刚出院子就晕了过去。胡说！明明就是我家小姐救的夫人，怎么就成你救的了？春桃，不许多嘴。小姐，就是看不得他们这样冤枉你。我就是看不得他们这样冤枉你。你要是不想让他说话，在他说第1个字的时候你就制止他了，等人家说完了你才呵斥，一唱一和的演给谁看呢？姨母，是嫣儿管束不力。母亲，确实是嫣儿拼了命把你从火场救出来的。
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呢？定是这个毒妇害怕担责，所以撒了谎。父亲，母亲她糊涂了，你一定要为燕儿做主呀！除了春桃，可还有其他人证？侯爷夫人，我到祠堂救火时，的确看到燕儿姑娘背着夫人从大火里面出来。你可看清楚，若有虚言，家法赐予。世子妃一向不得人心，夫人也只会看丈夫儿子的脸色。侯爷更是不为这些小事，怎么今日这些人都不太对劲？玉堂哥哥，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。姐姐说是她救的姨母，那便当做是她救的就好了。只要姨母安好，我就放心了。不行，那样你受了太大的委屈了。几年的龙井，绿茶成精了。王嬷嬷，你要是再不说实话，世子爷的魂都要被这个狐狸精给勾走了。要是因为你的话，再冤枉了人，这罪责你担当得起吗？老奴不敢，老奴赶到之时，夫人已经被救出来了。只是夫人同慕容三小姐挨得近，同世子妃离得远，老奴也不知道谁救的夫人呀。你刚刚还说亲眼瞧见这慕容嫣儿将我从火场救出，现在又说没有看清到底是谁救的我。你嘴里还有没有一句实话？夫人息怒，我的确没有亲眼所见是谁救的你，我也是听别人说的呀。现在仔细一想，只有夫人和世子妃身上有火灼的伤痕，慕容三小姐身上没有。说不定世子妃是先把夫人救出来，慕容三小姐后头到的。所以啊，救出夫人的应该是世子妃。狗奴才，算你识相。我瞧着也是，这嫣儿身上干干净净的，一点烟熏的痕迹都没有，不像是从大火里出来的。玉堂，你觉得呢？燕儿亲口告诉我，是他拼命把你从火场救出来的。燕儿一向坦诚，应该不会骗我吧？世子爷，请您别这样。我家小姐那是因为穿了披风，才没有沾上太多灰尘。是吗？我怎么没有瞧见那件披风啊？那是因为披风被火烧毁了。我家小姐救了夫人，夫人不心疼也就算了，偏说是旁人救的。嬷嬷，这婢子出言不逊，你过去教她点规矩。是。贱婢，侯府的主母岂是你能妄议的？再搬弄是非，颠倒黑白，便拔了你的舌头丢出去喂狗！这个春桃，看书时就想扇他。慕容嫣儿固然可恶，但很多事情若没有春桃在背后出主意，他也干不成。现在竟然还敢在我面前上蹿下跳！母亲，春桃只是护主心切，才言辞不当，随便斥责两句就算了，何必这样大动干戈？王嬷嬷是你找来的人证，她自己都说了是晶儿救的我，你非要将这个救命之恩安在她慕容嫣儿身上是吗？晶儿和嫣儿到底谁才是你的妻子？你这良心要是不要了，就拿出去喂狗！父亲，玉堂哥哥，既然姨母向着姐姐说话，那我们便不必争辩了。不是，免得惹姨母不痛快，也让侯爷为难。江婉宁这个蠢货，今日如此嚣张，难道侯爷能忍得了他？你母亲骂的对。既然不是晶儿放的火，那放火便另有其人。嫣儿，嫣儿，你没事吧？母亲，嫣儿的风寒一直没好，今夜又这样折腾，她的身体受不住了呀。我看不是身子弱，是装的吧？父亲，你快看，母亲她糊涂呀！你快为嫣儿做主呀！夫人，夜深了，要不……女人说话，你男人插什么嘴？就算玉堂和嫣儿撑得住，你和晶儿也需要休息。你看，晶儿都折腾一晚上了。滚！
快点出去！出去！都怪袁夫作者写的太潦草，这一段根本没有留下慕容嫣儿纵火的罪证。没关系，以后有的是机会整治他。这沈燕，不可否认，的确仪表堂堂，气度不凡。原书中这人不是很薄情寡义吗？夫人可有哪里受伤了？还好没什么大碍。那便好。要不是我看过原文，知道他不爱我，后来还把我休了，我可能真的被他外表给骗了。哼，老旺财，再好看也没有用。侯爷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夫人，我想搬回来住了。不行，见了鬼了！他刚刚是想吃我豆腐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侯爷与我分居多年，我这里没有准备侯爷的东西。没关系啊，夫人，来日方长。林嬷嬷，好好照顾夫人，要是有什么要紧事，就到书房来找我。是侯爷。不对劲，太不对劲了！这就是封建社会的腐败生活吗？嘿嘿，我这也算是翻身牛马打歌唱了，不错，真不错呀！夫人，世子送您前去用午膳。好，这个侯门主母当的还是蛮舒服的嘛。要是没有这些蠢儿子，就更舒服了。走。这些年边关不太平，沈燕驻守边疆，很少回敌情，在府上的日子并不多。自从上回原身在旁人的挑唆下同他闹了一回，他便搬去了书房。昨夜怎么会提出回来住呢？说，你的人是谁？妮子，你要死啊！在这做了什么？你要真把他往死里掐？平日里嫣儿咳嗽一声你都紧张的不行，现在掐起媳妇儿来倒是一点都不心疼啊！母亲，你来的正好。你说说，哪个男人能看得自己的妻子背着自己偷人，还怀了野种？什么？我没有。嫣儿怀孕了？没有，母亲，我真的没有偷人。我知道，别怕。我当然知道，这段剧情是慕容嫣儿母女俩伙同大夫污蔑慕容清，只是怎么提前发生了？难道是因为昨晚我护住了慕容京，剧情发生了改变？表姐，你怎么顾着外人，全不顾自己儿子的脸面呀？这就是刘氏，原身的远房表妹，京儿的嫡母，慕容嫣儿的亲娘。来了侯府之后，一直赖着不走，上蹿下跳的挑事，在原身的纵容下，俨然把自己当成了侯府的女主人。哎呀，姐姐，你的脸怎么白的像个死人？这要是侯爷看见了，难免会觉得晦气。我看你呀，还是回去好好补补妆吧。姐姐，你本就和侯爷夫妻不睦，再不好好打扮。母亲，没事吧？母亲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有事出言犯上，存心诅咒我，他自己犯贱，怪不得我。表姐，我没有，你可别冤枉人呐！世子爷、小姐，我作证，夫人真的没有。他说我脸白的像死人，不是诅咒我去死吗？姨母，这肯定是误会，母亲肯定没有那个意思的。那他是什么意思？这贱人怎么变得这么伶俐？表姐，我是好心的，我怕你被那不知检点的贱婢所蛊惑，这一时心急，口不择言。哎呀，都是我的错。是好心还是犯贱？
我自有分别。晶儿，到我旁边来坐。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就不敢有人胡来，更不敢有人伤害你肚子里的孩子。谢谢母亲。母亲，你可不要被他给骗了。他刚刚闻着饭菜犯恶心，我叫来张大夫给他诊脉，说他已经怀孕2个月了。我刚回府不过月余，那野种怎么可能是我的？母亲，我是被冤枉的。此事若不查个水落石出，我宁可一头撞死，也绝不会让我的孩子受如此奇耻大辱啊！母亲，又跪下，快坐下。张大夫何在？夫人，世子妃是怀孕2月有余了，而且上个月她还和我讨要过红花，这红花是落胎的猛药啊！母亲，慕容清分明害怕奸情泄露，打算秘密堕胎。今日闻了饭菜气味，露出马脚，才被我发现。侯爷，夫人和世子又吵起来了，还打了慕容夫人，您要不要过去看一看呀？拿盒玉露膏过去，夫人。别叫夫人把手伸出。哎呀！张大夫，你如此挑唆世子，安的什么心？夫人慎言呀！我与世子妃无仇无怨，又岂会胡乱污蔑于她？我只是和世子爷实话实说呀。好一个实话实说！你可知，就因你空口白牙，会害掉2人的性命，还真是杀人不见血。夫人，就算你想护着世子妃，可世子妃怀孕2月有余是事实呀。就是呀，表姐，这家丑不可外扬，这事闹大了，对大家都不好。我看呀，就把晶儿肚子里的野种打掉，给她点教训，这事啊就了了呢。我真的没有偷人，我的孩子是无辜的，我自己不要紧，求你们不要杀了我的孩子！慕容清，你还在惺惺作态，护着你那个野种！你怎么又跪下了？站起来！张大夫，你说世子妃上个月就有了身孕，还向你讨要了红花，你可有证据？我上个月给世子妃开的那个药方，和世子妃派人去药铺买的那个藏红花，就是证据。如此说来，要证明姐姐的清白，只能找人去搜一下姐姐和杏儿的住处。还不快去给我搜！慢着！世子妃的屋子岂是你们说搜就能搜的？晶儿的药方还有煎药的药材，一向都是由杏儿保管，去搜她的屋子便可。还有，玉堂，让你的人去搜，其他人待在这里，谁也不许离开。好的，母亲。还不快去！是。世子爷，小的没有找到张大夫所说的那张药方，也没有找到什么红花。怎么可能没有？你很希望自己戴绿帽子是不是？怎么可能？张大夫说了，比起自己的妻子，你倒是宁愿更相信一个外人。晶儿有你这样的丈夫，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但我们真的冤枉晶儿了。怎会没有？肯定是这个家丁没有搜清楚。男人，你终于来了！昨天没能好好整治你，真是把我给憋坏了。今天看我不把你们一网打尽！我刚刚说过，谁都不许离开。我来告诉你们，
为什么晶儿的屋子里搜不出红花？因为这红花根本不在屋内，而在春桃的身上。林嬷嬷，给我搜春桃的身，叫咱们瞎了眼的世子爷看个明白。是，夫人。是，夫人。你要干什么？来吧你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个蠢货，这还看不明白吗？有人要拿这2样东西陷晶儿于不贞之身，只要春桃去搜了屋子，再将这2样东西藏在暗处，再假意搜出来，那晶儿和她腹中的胎儿这辈子都洗不清了。这药方和药材都是我自己用的，只是恰巧……你们慕容家的婢子真是毫无规矩，夫人问你才能答话，再敢插嘴叫嚣，打烂你的嘴！夫人，春桃，你说这东西是你自己，这么巧，这里面的内容和张大夫说的一模一样，你当我和玉堂一样是傻子吗？春桃，这是从何得来？世子爷都别冤枉了！冤枉？这东西从你身上搜出来，可由不得你喊冤，还不如实招来，到底是谁指使你？是你们家小姐，还是你们家夫人？春桃，这诬陷世子妃的罪名，你一个人可担当不起。冤枉夫人，我真的不知道这些东西怎么会在我的身上。好你个龌龊丫鬟，就算知道玉堂喜欢嫣儿，你也不能祸害晶儿啊！玉堂哥哥，我真的不知情啊，是那个春桃他自作主张的。嫣儿，不是傻子。夫人，老夫突然想起家中还有事儿，就先告辞了。张大夫，请留步。既然这婢子不肯招，那就打到他说实话。给张大夫搬一把凳子，让他坐着，好生看着。这婢子要是不小心晕了过去，就给他扎一针；若是不小心打死，那这条人命就算在张大夫身上。夫人，这……走。夫人，都别冤枉了。审这2个人还需要些时间。晶儿怀了身孕，随母亲下去一同休息。玉堂哥哥，你要相信我，真的不是我。等这件事情审清楚再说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母亲，这下该怎么办？春桃的家人还在咱们慕容府呢，他哪敢说实话呀？不过这江万宁今天太不对劲了，根本不像从前那样要撺掇我骗我得想想后招，否则呀，你嫁入侯府可就没希望了。我的好儿媳，听娘一句劝，咱女人可千万不能做恋爱呢。
母亲，这什么叫恋爱脑？这恋爱脑就是一个女人把自己的一切依托在一个男人身上，然而当这个男人对这个女人厌弃时，那这个女人的世界就会轰然崩塌，这是万万不能的。咱们女人应该将命运掌握在自己的手里，可千万不能成为一个男人的附属品，明白了吗？晶儿，晶儿，晶儿，我话就说有屁就放，一个大男人半天憋不出一个屁来。你刚刚不还是一口一个野种吗？母亲，别说了，孩儿知道错了。今日之事，确实是我对不起晶晶，才让她受了那样大的委屈。孩儿也不是有心的。晶晶怀了身孕，我不知道有多高兴呢。若不是春桃故意栽赃陷害，我也不可能不认自己的亲生骨肉。等等，什么叫春桃故意栽赃陷害？难道不是他主子指使的吗？我知道他们母女两个脱不了干系，可我觉得应该是刘氏干的，因为他之前是那样善良一个人，一定是被撺掇的。沈玉堂，若你和慕容嫣儿是两情相悦，不如我们合理吗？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可我腹中的孩儿是无辜的，我受点苦不要紧，可他们这次想要的是我孩子的命啊！成全你，叶青，放过我和孩子，容我与之离情。婚礼，我不要。晶儿，这事是我对不起你，可嫣儿她自幼就与我有婚约，当初若不是你下了药，与我有了一夜，我也不可能抛弃她娶了你。我猜想，她一定是太爱我了。晶儿，你已经是世子妃了，可我有愧于她，这件事情是我对不起你，我给你赔罪。要我跟你说几遍你才肯相信我没有给你下过药？算了，我不想跟你说。母亲，我先走。要是慕容嫣儿下的，你这个蠢妇！下次想清楚了再开口。母亲，她要和离，你都不拦着她吗？难道让她下半辈子一个人带着孩子吗？就你这样的傻儿子，就算治好了也流口水，我哪还有什么脸去留人家呀？我们侯府的脸都给你丢尽了。你放心，就算你们和离了，我也不会让他一个人带着孩子。我们侯府养得起他们俩。流口水，母亲这是在骂我有病吗？是不是累了？萧晴，他怎么知道我动气？也是，府里出这么大的事，他怎么会不知？该不会是要找我麻烦吧？我们那个大儿子实在是太没有人性了。夫人，春桃说什么也不肯指认慕容嫣儿和柳氏，只说是自己看不惯世子妃，所以自作主张。什么？原本这段剧情在原书里就是慕容嫣儿奸计得逞，慕容京被冤枉痛失孩子。现在我改变了剧情走向，反而出现了矛盾。春桃不肯招，难道是因为有把柄在他们手上？林嬷嬷，你派人去私下调查一下春桃的底细，看看他们家是否还有家人为慕容家做事。是，侯爷。夫人稍安勿躁，莫有轻误身体。难道侯爷有什么好方法？如果夫人需要，我可以出主意。他
他竟然想帮我。侯爷纵横官场多年，一定有拿捏他们的好办法，对吧？那夫人有没有听过贪官奸，那清官就更奸？玉堂哥哥，相信我，我真的不知情的。嫣儿，我知道都是春桃的错，但晶儿现在是我的妻子，又怀了我的孩子，我不能全然不顾她的感受啊。我明白的，玉堂哥哥，我们终究是有缘无分，嫣儿不敢奢求什么，只希望能远远看着你就好。我知道了，是我对不起你。到了就进去坐下，躲在门口做什么？是。既然人都到齐了，那便开饭吧。哎呀，表姐，你也真是的，明知道侯爷喜欢吃蟹黄狮子头，还放这么远。把这道菜端到侯爷面前去。是，端回去。侯爷不喜欢吃这道菜。姐姐，你是不是记错了呀？这道菜可是侯爷最喜欢吃的啦。哦，是吗？那是你记错了。侯爷现在变了口味，喜欢吃辣的，是不是呀？夫人说的没错，本侯如今嗜好辣味，早对狮子头已经腻味了。撤吧。侯爷怎么向着江婉宁说话？从前侯爷与他说话多说几句，反而都爱与我谈心。今儿可是怎么了？难道是江婉宁使了什么把戏？不会，江婉宁一个草包女，十足的蠢物，除了长得比我好看，哪儿比得上我？这侯门主母，她难道凭什么我不可？明明侯爷之前和我已经有过一去，不行，不能犯事。侯爷，那这一道辣炒兔丁，侯爷应该喜欢吧？吃饭就吃饭，你在这演什么聊斋呀？姐姐，你怎么当着侯爷的面耍性子呀？侯爷都已经在外面操劳一天了，好不容易想回来好好吃顿饭，你这样闹，岂不是让侯爷连饭都吃不安生了吗？侯爷是我的夫君，用得着你来操心？当初是你说你家着了火灾，需要重建屋宅，我想着大家都是亲戚，才将你和嫣儿接过来暂住。没想到住的时间久了，你连自己的夫君是谁都搞不清楚。姐姐，冤枉呀！我只是觉得在此妾处多有叨扰，才想着费些心思照顾好侯爷和玉堂，替姐姐分忧。若是姐姐嫌我做的不够好，是，你确实做的不怎么样。你们慕容家在京中还有处别院呢。近来晶儿身子也重了，我们也不便多留你们，你们收拾收拾，搬去那儿吧。这母亲，你也不能说赶人就赶人呀。姨母是你亲妹妹，更何况嫣儿的病还没好，不如再敢侮辱你的母亲试试！
我这心好痛啊！这个逆子，我迟早要被这个逆子给气死！整天不是火灾就是吵架，是不是因为他们俩在这府上住着，招了个梢啊？林嬷嬷，多带几个人，把他们的行李收拾。这侯府我是容不下他们。是。哎呀，逆子啊！玉堂哥哥，我和母亲也没有做什么呀，你们为什么要赶我们走啊？母亲最近脾气有点怪，我去劝劝她。晶儿，大嘴的鸭子竟然还能飞了，我就不信！陛下重孝，孝道大过天。我这个嫡母若是状告慕容金不孝，我看他们怎么收场。他们现在看中慕容金有孕，拿捏了慕容金，就等于拿捏了整个侯府。是。到了。夫人，累着了？不累，不是说好的演一场戏吗？可把我给演爽了。终于能把这俩绿茶赶出去。侯爷，春桃的父兄在慕容家老宅修缮，我连夜派人将他们绑了过来。春桃见了人便招供了，这是供词。嬷嬷，你去把静儿叫来，我有话交代她。是，夫人。好你个贱婢，谁给你的胆子，竟然敢这样对我们？自然是我们夫人给我的胆子。哎呦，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！我辛辛苦苦养大的女儿，竟然是一个白眼狼！我不过是在他府上多住了几日，便嫌弃我，想让我这个嫡母去死啊！这侯府看着光鲜亮丽，没想到这么抠门。堂堂世子妃，竟然这样对待嫡母。这江婉宁平日最要脸面了，又生怕慕容金安不了胎，一会儿肯定要来求我的。来，大家都来看看年度大戏精彩上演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大家伙都来看看。那这是？母亲，这么多人看着，你别胡搅蛮缠了。有什么事儿，咱们回去再说。我看你是巴掌还吃的少了，又在这糊涂了。父亲，一木和嫣儿也是你的娘家亲戚，咱们高门大院的，犯不着这样赶人。他们都这么死皮赖脸了，你还在这讲体面？不体面人就活该被他无赖欺负吗？星儿，就算你要养胎，你也不能将嫡母扫地出门啊！你快劝劝母亲，若是你背上不孝的罪名，咱们家的脸面可往哪儿放呀？脸面？我还有什么脸面？就因为他们是我的母亲和妹妹，我才去求着婆母，将他们迎进侯府里暂住。可这2个多月以来，他们不仅在侯府里面白吃白喝，吆三喝四，毫无半点做客之道，甚至还偷盗了婆母的珍宝玉器。我的脸面都要被丢尽了呀！还让这样的母亲，这世子妃可是倒了8辈子大霉了，这难怪被人从侯府扔出来。这侯夫人也是脾气真好，遇见这样贪得无厌的蛀虫，竟然还能忍2个多月。
这要是我呀，一天都忍不了。嘿，你个贱人！胡说八道什么呀？我什么时候偷府的东西了？我的那些东西分明是你婆母送我的。柳氏一开始花言巧语的哄骗袁生，送了好些东西给他，养得他胃口大了，心也大了，把侯府当成自己的地盘。凡是看见好东西，都要理所应当的拿一份。这中间的糊涂账早就说不清。哎呀，我怎么不记得是我送给你的？不问自取是为贼，这么浅显的道理，你该不会不懂吧？姨母，你也是女子，也应当知道女子的名声有多重要。若你没有真凭实据，请你收回刚刚那句话，不要让家母背上莫须有的骂名。这是什么事啊？我顶多就是顺了县银票，这玩意儿，只要我自己咬定是江氏自己给我，又有谁能算得清这笔糊涂账呢？冤枉啊！堂堂侯府主母如此荒唐，送人钱财想要回去，借此污蔑我。偷没偷？打开看一看不就知道了。我屋内丢的可不只有珠宝首饰，还有侯爷送我的定情信物。我总不能连他也一并送给你。开箱授业，自证清白。好啊，若是搜不出来赃物，我要让你江婉妮给我当众跪地道歉。哎呀，这挺广众人。母亲，我求你不要再讲了，有什么话咱们回去再说。滚一边去！他们两个站在大街上，当着大家伙的面说你妻子不孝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这些？现在想让我关起门来跟他们说道理，我就是要让大家伙看看，到底是谁不要脸！给我搜！侯爷，侯爷，柳氏她偷了我好多东西，就连你送我的定情信物，她也一并偷了去。她简直是太可恨了。这明明是他自己送我的，这蠢货莫不是疯了，在这睁着眼说瞎话？侯爷怎么可能会跟着他一起胡闹呢？侯爷，我没有啊，姐姐她眼睛看不清，认错了东西。侯爷总会认错吧？之前侯爷待我还是很不错的，绝不可能和江婉妮一起冤枉。江婉妮，你就等着被打脸吧。没错，这个玉镯就是我送给我夫人的定情信物。定情信物，是偷窃。柳氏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哎，还真是他偷的呀！这侯爷不可能冤枉他呀！侯爷仗金作恶，要什么谁偷东西，没道理去争抢一个妇道人家的镯子呀！哎呀，这难怪世子妃不孝。此事啊，要是闹到陛下那里，那也是世子妃不是。不是，侯爷是不是也疯了？竟这般纵着江婉妮，跟他一起陷害我。侯爷，我没有啊！难道你也糊涂了吗？侯爷，这分明就是污蔑，你不能一心向着姨母啊！来人，这两个人拿下，送官。且慢，父亲，都是一家子亲戚，实在没有必要如此啊！亲戚，他们对你妻儿下黑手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那也是他们的亲人？还有你，你刚才义正言辞的跟我说，身为女子，理当知晓女子的名声有多重要。那你买通大夫污蔑你的姐姐私通时，可有想过这一点？我看你这个人啊，真是无耻至极。
不就是栽赃吗？谁不会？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哼，这是你应得的。春桃不是说这件事情是他干的吗？你自己看看，春桃的父兄已经被我拿下了，昨晚也如实说了实话，是他柳氏，还有他慕容嫣儿，买通他和大夫，污蔑金儿，目的呢，就是为了打掉他腹中的胎儿。嫣儿，居然真的，嫣儿，居然真的是你干的！玉堂哥哥，不是我，是我母亲，是我母亲为我鸣不平啊！若是当年没有发生那样的事情，嫁给你的本应该就是我才对啊！是母亲看我一片痴心，才想出如此对策的。玉堂哥哥，你原谅我们吧，好不好？父亲，我知道错了，但求您千万不要送官。嫣儿这身体，只怕进去就没命出来了。之前是我辜负了她，都是我的错，但她罪不至死呀！沈玉堂，我果然，我该对你抱有一丝丝期望。这个蠢儿子，还以为自己欠了慕容嫣儿呢，看来非得给他上一剂狠药才行。一旦没了世子之位，他在慕容嫣儿眼中便一文不值了。既然你这么糊涂，那我平阳侯府的世子位也要易主了。你不是担心你的姨母跟你的表妹吗？那我看你啊，就去做他慕容家的儿子。母亲，你连我也要赶出家门吗？你也不要我了吗？父亲，母亲他疯了！你母亲说的没错，我们家又不止你一个儿子。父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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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敲完了，父亲，二位请吧。嫣儿，你再等我去向父亲求求情。没想到平阳侯会那样纵容江婉宁，原来他们之前的夫妻不和是过演戏。母亲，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嫣儿，你先听我说。听你说有什么用？现在你已经被废了世子之位，是个人都能踩在你头上，你已经一文不值了，我还指望你什么？难道你只是贪图我的世子之位？难道你之前都是对我虚情假意，回答我？是又如何？本来就是你一厢情愿。当初我让慕容静喝下药酒与你有染，才甩了你。没想到沈宴一战成名，平步青云封了侯，都让你白捡了个世子之位，所以我才想方设法夺回你。没想到你就这般没运，被赶出了侯府，现在落得连丧家之犬都不属。呸！我们真是看走了眼，把毒就压在你身上。原来真的不是金儿下的药，是你一直欺骗我，让我有愧于你。姐说的对，像你们这样的狠毒女人就该送官。走，快走。夫人可满意了吗？你不是侯爷，对吗？为什么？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书中的沈宴对原主江氏漠不关心，哪里会像现在这样事无巨细的照顾和迁就我？
夫人，我虽然不知道你为什么这样说，但我确实是你的夫君，绝非旁人假扮。夫人若是不信，大可亲自查验。好久都没有这样看过你。是吗？你为我这是什么语境？烛花映文注释，夫人这次回府，我在如总觉得变了。这天中的船，只因你青山。我怎么可能变？你想多了。虽说这个沈炼表现挺不错的，但在探明他什么底细之前，我也不敢交底。可我觉得夫人一起言语。侯爷、夫人，世子在门外跪地不起，要求要见世子妃。世子？谁是世子啊？是大少爷。夫人，要不您还是去瞧瞧吧，老奴从来没见过大少爷这副模样啊。好，那我去瞧瞧，他到底什么模样。青儿，是我蠢笨如猪，一直错怪你，不求你原谅我，但求你给我一个弥补的机会，不然我就跪在这里，长跪不起。你在这道德绑架谁呢？晶儿，别理他，我们走。母亲，孩儿知道错了，求您劝劝晶儿原谅我吧。真是迟来的深情比草芥。我有什么立场去劝他呀？你自己造的孽，自己去还。我也对你失望至极，你想跪，那便跪吧。晶儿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你打我骂我都行，但别不要我。我们的孩子，咱们的孩儿，他出生也是想有个父亲的。晶儿，该处理的人我都替你处理完了，你们夫妻俩的事我不便掺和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咱们女人要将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，其余的事呢，就你自己去决定。母亲，今日感激不尽，请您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像从前那般软弱。只是，若玉堂真的肯改过自新，我也不愿。孩子从小便缺了父亲。晶儿，以后若是男孩，我便教他骑马打猎；若是女孩，我一定会好好呵护她，绝不让她受半点委屈，也不让她找一个像我这样的蠢材。沈玉堂，那便看看你有多少诚意吧。从今往后，你还是孩子的父亲。至于还要不要你这个丈夫，就全凭我的心意。好，我一定会好好表现，改过自新。孙管家，去收拾一间厢房，给他单住。是，夫人。大少爷，您看您想要住哪个厢房啊？当然是离晶儿近一点就行，有的住就不错了。晶儿，不好了，夫人，不好了！二少爷和二少夫人在院子里打起来了，说要和离。什么？快去看看！什么？快去看看！老二不是陪着芝芝回娘家了吗？怎么一回来就吵架？奴婢也不清楚，只知道一同回来的还有纪小将军，好像就是因为他吵起来的。纪灵珠，他来凑什么热闹？原书中老二这对感情不好，都是因为这个纪灵珠，他借着真性情的幌子，对老二媳妇儿蹬鼻子上脸，偏偏沈玉安这个傻缺，还觉得他只是耿直。给我滚出去！
好兄弟，那你以后和他同吃同住去吧，当一辈子的好兄弟，不要再回来了。这是我家，我凭什么走？好嫂子，我都给你赔罪了，还不行吗？哎呀，你们这些深宅女子就是这样，一点芝麻大小的事儿也要闹脾气。我当沈师兄是大哥，我们俩是兄弟，哪有你想的那么龌龊？对啊，灵珠的马在城外的山道上撂蹶子了，我又不能将他一个人丢在山脚，才带了他一程，这你也要乱吃飞醋，简直不可理喻。是啊，你们是好兄弟，所以就可以光天化日之下在马背上搂搂抱抱。你们不害臊，我还害臊呢。什么搂搂抱抱？用得着说的这么难听吗？灵珠是因为担心我，才陪我一路从军营走回来的，他凭什么在这儿挨你的骂？既然不想在这儿挨骂，那就赶紧滚，滚晚了，可就不只有挨骂这么简单。母亲，母亲，你打我！侯夫人，有话就说话，你怎么能动手打人呢？你难道不知道，男儿最要紧的就是脸？你为何打我？谁允许你们在我家大呼小叫？当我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你不是说你不矫情吗？你不是说你很大度吗？那吃我一巴掌怎么了？再者说，你不是跟我家玉安是好兄弟吗？兄弟就应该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有巴掌一起挨呀！这还是我的娘亲吗？听到大哥被赶出去的消息，我还不信。可是现在婆母居然动手杀了玉安，还把姬灵珠给打了。她以前只是对我们几个儿媳妇凶，难道现在婆母是对所有人都凶？芝芝，芝芝，没有必要为了这种狼心狗肺的男人掉眼泪。不知道我是不是被气出癔症了？这还是我那个是非不分的婆母吗？母亲，灵珠又没做错什么，你怎么能打她呢？你知不知道，灵珠在剿匪的时候为了救我，差点就死了。师兄，别说了，你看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没事的，我皮糙肉厚，挨那一巴掌没什么。只要嫂子还有侯夫人消消气就好。阴的没边儿了，不愧是汉子产。宋芝芝这要强的直脾气，还真不是他的对手。看看你闹的好事啊！这下你满意了吧？本来就是一点鸡毛蒜皮的小事，你心胸就不能宽广一点，非要搞得大家都不痛快。是，他大度，他心胸宽广，他气吞山河。既然你的灵珠师妹那么好，你怎么不把她娶回家供床上？你胡说什么呢？我跟师兄清清白白，是哪个长舌妇在背后乱嚼舌根，毁人清誉？说的都是什么胡话啊！灵珠好歹也是将门之后，难道你叫她到我府上做妾不成？啊！你总算是承认了，原来是我挡了你们的道。既然你这么想把她娶进门当妻子，那我还厚着脸皮在这里做什么？今日我就把这二少夫人的头衔让出，成全你们。母亲，请恕儿媳不孝，儿媳要与沈玉安和离。不是，合理就合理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你别以为这样就能威胁到我，到时候你别后悔。才不后悔。母亲，就算你今天打我骂我，我也不会改主意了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就喜欢这样有心气的。母亲，你看看他说的都是什么混账话！你再不管管他，他就真的无法无天了。是该管管。我就知道，哪有做娘不护着儿子的？来人，去文房四宝，给二少夫人写和离书。是夫人。
哎，不是，母亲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婆母竟然云中我河里，不骂了。你以为我跟你闹着玩呢？刚才也不知道是谁梗着脖子说合理就合理，你别后悔。哎呀，也不知道现在是谁会后悔。我怎么可能后悔？芝芝，吵架吵累了吧？快坐，坐下来喝口茶。谢谢母亲。终于要合理，我一定要抓紧时间架起来。宋芝芝这小贱人，以后再后悔也没用。只不过江氏这个未来婆母有点棘手。哎，季小将军怎么还不走呀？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想嫁到我侯府来？侯夫人，不知道你是听了什么小人的挑拨，才这样误解我。可我敢对天发誓，我姬灵珠对侯府全无攀附之心。说起来，季老将军也曾立下过不小的战功，将军府也曾荣极一时。可你父亲季将军，吃喝嫖赌样样精通，差点没把家业败了干净。有人啊，见我侯府如日中天，上赶着巴结来抱大腿，也是理所当然。夫人，奴婢将和离书拿来了。世子妃说她之前写过一份，没有署名的。如果二少夫人不嫌弃的话，可以直接拿去。芝芝，你想清楚了，就在这和离书上安个手印。今日只要有婆母在，就不会有人为。芝芝出身生苦，又是做买卖的一把好手，做事果断干脆。若不是叫娘家那一帮吸血鬼和沈玉安拖累着，以她的心气和经商天赋，一定能拼出一番天地。到你了。明明回家前听说大哥要死，怎么就变成我了呢？我不行！你说合理就合理，笑！我凭什么听你的？耍我呢？写！我就不行，就不合理！母亲，当初这门亲事是你硬塞给我的，非要我娶了芝芝，现在又叫我和离，咱俩到底谁爽谁呢？都怪元祖这个贪财的性格。当初打仗又逢荒年时，沈家开支紧迫，他见宋芝芝手中有大笔经商得来的钱财，便做主了这门亲事。想着若是沈月以后飞黄腾达，再换给高门贵女。哎呀，夫人，二少爷，你快别说了，别把夫人气出个好歹来。他俩成亲之后，沈玉安花着宋芝芝的钱，可谓是财大气粗，越来越满意。两人一直感情挺好，直到进云中参了军。这个逆子，我迟早要被气死！母亲，来人，把这个蠢货，还有这个不男不女的这个师妹，给我乱滚打出去！我倒要看看，离开我侯府，他还能生气什么？啊！你们干什么？敢对我动棍子，反了不成？谁先把他们给我打出去，我赏银100两，不，200两。二少爷，顶不住了！我母亲到底发哪门子疯啊？师兄，要不你去我那儿先住2天，等侯夫人气消了再回去。别急，你还有母亲不要儿子的。听闻世子早些时候也被赶出家门，接连2个儿子被赶出家门，侯夫人再好也得听侯爷的。我就不信侯爷会坐视不理。明珠，还是你对我好。走，我就不信了，还真的不让我回家。
林嬷嬷，你去趟厨房，让他们做一笼蟹黄包，再蒸一个肘子。哦，对了，再来一个虾饺。是，夫人。哎，夫人你慢点，你还怀着身孕呢。母亲，母亲，嫂嫂，母亲，你吵架吵累了吧？我带了点点心来，您尝尝。晶儿，你来的正巧，快坐。不过才回娘家几天而已，家里怎么天翻地覆了？大哥见多大嫂如此体贴殷勤，正好让晶儿给你打个样，也省去我一番口舌。弟妹，你也吃一些吧。你一路赶过来，定是还没有来得及完善吧？谢谢嫂嫂，你放心，有母亲在，玉安她翻不起什么浪来，你且放宽心啊。就是啊，我看他呀也是欠收拾。可是我不明白了，他明明也不想过了，为何又不肯见和离说呢？因为沈家的男子都爱犯贱，只有当妻子对他们厌弃时，他们才懂得珍惜。父亲，夜深了，我们便不叨扰了。侯爷怎么还没走啊？玉安也被赶出去了。对啊，刚好让他出去吃吃苦，看他以后还敢不敢活。正好趁这个机会，让芝芝想想他以后到底该做什么。手里拿的什么？没什么。没什么。我看看，让我看看，看看嘛！看看嘛！夫人，让我看看。哇塞，好禁售的药！您还打算这样抱着我多久？不看了，不看了。侯爷，你还不赶紧回书房去休息？好，夫人也早点睡觉。慢慢来吧，谁叫我撞来之前就不受他待见。这酒不行，你们去那个飞天酒铺买他们最贵的牛儿红来啊！去呀，愣着干嘛？小愣人，明珠，你要不还是快点把他弄走吧。咱们府上本来就捉襟见肘，哪里供得起他这样花费？我是要你嫁到侯府，不是让你请一尊大佛回来。父亲别急，这几日我已经发现了，沈玉安在侯府没什么地位，他那么阔绰，花的都是宋芝芝的钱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能让他们和离。不合理，那你怎么嫁？女子和离可以带走嫁妆，绝不能让宋芝芝带着钱走，否则我们就全白忙活。先把她劝回去，然后再让宋芝芝意外身亡，这样嫁妆就归沈玉安了。哎，见师兄你一直喝闷酒，心里真是不好受。要不是我，你和嫂子也不会吵架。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是他自己小家子气。嫂子是深宅妇人，又是商户出身，见识少也是正常的。这样的女子啊，生起气来不都是一哭二闹三上吊那招吗？你就让着。我才没让你，他都把我的脸丢在地上踩了。嫂子那是在气头上，要不我们找个人劝劝她。嫂子，不是刚从娘家回来吗？对，你去找芝芝父兄出面，好好教育教育他，看他还敢提和离。明珠，
还是你会替我着想啊？夫人来玩了。什么？哦不是，是宋家来人了，来了好几个呢，气势汹汹的，要找二少夫人问罪呢。宋家一家子好吃懒做的，就知道爬在宋芝芝身上吸血。我早就看他们不顺眼。夫人，侯爷派我来给您送来了这个，这是侯爷亲手给您做的软鞭。侯爷说，用这个打不伤手。手里拿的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他那天藏的，原来是这个呀！混账东西，好好的提什么和理，还不给我跪下，向玉安认个错！宋芝芝，好戏开始，你慢慢享受。我又没有做错，为何要下跪？父亲，如果你今天来是来跟我说这些话的，那便请回吧。你这个逆女，这么好的姻缘，多少人求都求不得。你娘家的兄弟们，今后还指望侯府照拂呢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竟然还敢提出和理！今天我非得好好的管教你不可！爹，师长，秦家伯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疯了吧？居然连亲家公都打！母亲，你打我也就算了，这可是芝芝的父亲啊！那又怎么样？宋芝芝母亲早逝，留下大笔嫁妆，可宋庆德却不到3个月立刻续弦，花着亡妻的嫁妆和妻妾们生了一个又一个，软饭硬吃，而宋芝芝却常年被苛待，被当奴婢一样使唤。宋家除了她，没有一个好东西。罗夫人，就算您身份尊贵，也不能出手打人吧？我父亲并未冲撞您，这事儿就算是告到府衙，我们也会追责到底。那你去告官啊，左右不过是赔些银子，就算是一鞭子，需要10两银子，我也能打到你们变成猪头。这就叫恶人还得恶人磨。侯夫人，您是因为芝芝提出和离的事儿才如此吧？我会好好教育她的。你消消气。你嫁到侯府，侯府便是你的家。先前是为父太惯着你了，让你总是回娘家，才把你养成了这不知收敛的臭毛病。但凡心里还有点小心，心里还有着为父，你就安安分分的跟玉安好好的过日子，别再搞这有的没的。父亲，难道我就没有喜怒哀乐吗？我家侯府过得好不好，你从来不过问。即便如今我要和离了，你也不分青红皂白的就骂我。难道我嫁出去就不是你的女儿了吗？在家从父，出嫁从夫，这自古以来便是如此。再说了，我这也是为了你好。别说的这么冠冕堂皇。你们之所以让芝芝回娘家小住，那是因为芝芝任劳任怨的帮你们打理宋家的商铺。若是芝芝没有一点用处，你们只会嫌她烦。侯夫人，这芝芝她是个女儿家，能派上什么用场？这宋家的生意都是我和我爹买下来的，她顶多就是跑跑腿、打打杂，离了宋家的招牌，她什么都不是，什么都不是。芝芝，你听到了吗？无论你如何的呕心沥血，熬红了眼睛，他们不会记着你一丁点的好，还会觉得你占了他们的便宜。像这样的家庭，你还觉得是为你好吗？好，既然你们这么想，那今日我便和你们一刀两断。侯夫人，你这是站到哪边了？你说呢？来人，让文房写断亲书给二少夫人送来。是夫人。哎，母亲，您掺和个什么劲儿啊？这是人宋家的事，
这宋家人不是你请来的吗？这难道不是你想看到的？哦，不对，就你那蠢笨的脑子，可能想不出这种文章。是季小将军替你出的主意吧？可真够馊的。师兄，我只是想让嫂子给你认个错，没想到她竟如此强硬，宁愿与宋家一刀两断，也不肯服软半分。夫人，断亲书写好。父亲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这样叫你。从今往后，你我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再无一丝瓜葛。这断亲书我是不会签的。你要是再闹下去，我就去官府告你不孝，叫你吃不了兜着走。笑话，在我侯府里由不得你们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按住，按手印。这是你们这是欺人太甚了呀！你们干什么？你这个恶妇，欺人太甚！我是被逼的，我要报官。就算你是侯夫人，到时候也得给我摄骨汤。何人要报官？何人要报官？侯爷，侯爷，您可算是来了，您可得替我主持公道。这江氏身份再尊贵，也不过是个深宅妇人，还不是要听侯爷的。她如此蛮横胡闹，侯爷这下肯定得收拾她。侯爷，侯夫人她上来就打人，还逼我和我女儿断绝关系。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众人会如何看待侯府？父亲，您快劝劝母亲吧，她逼迫人父女断亲，实在是无理啊！什么叫逼迫？芝芝自己想要断亲，是你们企图抹杀她的意愿。没想到这名把我苦楚的竟是婆母。侯夫人，现在侯爷也来了，您不过只是个内宅妇人，这事儿还是不要掺和。就是你欺人太甚，我现在手腕上还有伤呢，我要执意闹到官府去，你也吃不消。在场可有人看见夫人打人？没看到，我们什么都没看见。你们这是寻死！雨安，是你把我请来的，你说句话呀！学长，虽然母亲蛮好，但我也不能真让他们认个官吧？我也没看见。真是个没用的东西！没想到平阳侯为替江氏遮掩，竟如此霸道。你就你们是侯府，我一个小老百姓无力抗衡，竟然是断了亲。苏世志，你以后在婆家有什么事，可别再回来哭。你省省吧，何时替芝芝撑过腰？你只不过是想借着芝芝在侯府的关系，好给你的儿子铺路搭桥。来人，这两个人给我赶出去！以后宋家和侯府再无任何瓜葛，休想再仗着侯府的关系在外行事，否则我绝不姑息。欺人太甚！苏世志，你这个白眼狼！白眼狼！做白眼狼！老实点！放开我！我自己走。我不过是想叫芝芝低头，怎么会闹成这样呢？夫人，和丽书我请文房重新写了一番。师妹，我先走了。抓！干什么？我好歹是二少爷，你们反了天啊！老规矩，抓到的200两银子。父亲，你快救救我！母亲她真的太欺负人了。哎呀，他怎么能这样？夫人，为夫抓到他。不是，父亲你离不离？不理，离不离？不理，离不离？不理，离不离？不理。母亲，你为何非要拆散我们？谁拆散你们？是谁之前扬言离就离，要芝芝别后悔了？
全身上下就嘴最硬，怎么自己说过的话现在不认了？侯夫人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常言道，宁拆10座庙，不毁一桩婚。你怎么能？别说了，别再惹他了，一会儿咱俩又得挨打。侯爷，你看你生的好儿子，胳膊肘往外拐，我好伤心啊！不行，母亲现在还在气头上，我们不能跟她一模一样，得从长计议。从长计议？我家哪有那么多钱跟你从长计议？真是想不通了，芝芝到底给母亲灌了什么迷魂汤，哄得母亲事事替她出头？还不是怪你没用，区区一个商户女都能拿捏你，还落得被赶出侯府。不行，不能竹篮打水一场空啊！师兄，要不你去和嫂子认个错，把何丽书要回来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能屈能伸。嫂子现在连娘家都没了，往后的日子还不是得靠着夫家？到时候还是你说了算。就算你们是侯府的，也不能勉强啊！什么叫强？我们二少奶奶说了，宋家从前都是二少奶奶在拿，理应有她的一份。二少奶奶与你们宋家一无瓜葛，我们只是把二少奶奶应得的份额取走，天经地义。可这些货物你们拿走又有什么用？没有，我们二少奶奶要自立门户经商，以后你们宋家可别再见着侯府的人请经商了，怪不要脸的。这宋敬德一天到晚自诩侯门亲家，这下让人服了。活该，他花着芝芝王母的钱，还对芝芝呼来喝去，欺负人家母子血统，都知道了吗？宋芝芝要自己做生意，我们好歹是侯门，怎么能让媳妇儿出去到处抛头露面？师兄，你说是不是侯夫人见嫂子经商赚得多，才有意促成这一切，好让自己也分一杯羹啊？的确，很有可能。若非母亲贪财，当初也不会让我和芝芝成亲。若是今后芝芝经商收益颇丰，母亲岂不是更护着她了？哦，不行，不能让她把这事。师兄，怎么样？打听的如何？我跟着侯府下人到了商行，听他们说嫂子她想囤粮，而且不是小生意，是笔大买卖。囤粮？上个月我听父亲说过，南方久旱未雨，他一定是想趁此时囤粮，等到秋天欠收时，再高价卖出。师兄，既然囤粮可以赚钱，那我们何不抢占先机？既可以得到一笔钱财，又可以让嫂子歇了这份心，好好跟你过日子。咱俩哪有那么多钱？收粮食需要一大笔钱财。我去借，到时候赚了钱再还。嫂子只有妇人见识，只要这笔买卖做不成，迟早还是要向你低头的。明珠，你不愧是我的好兄弟，为了我的事，你可真够意思的。等我赚了钱，你要是还回不了侯府，我连你一块埋。侯爷回来了，送你的东西可还满意？尺寸合适，握柄刚好和我手的大小。难道他是熟人？夫人，我出去办点事啊，下次再说。什么事啊？夫人，你猜的没错，纪灵珠果然来咱们后门探消息了。将军府那么大的钱财亏空，他追了许久的沈玉安又被我扫出侯府，他不急才怪。消息都放出去了吗？夫人吩咐，我当然得办好，保管那小蹄子发现不了破绽。母亲，芝芝，东西都要回来了吗？哎，坐。多谢母亲，我母亲的陪嫁财物也悉数从宋家收回，芝芝感激不尽。嗨，没事儿。哎，对了，你的店铺也快筹备好了，你打算卖些什么？我听闻今年南方久不下雨，收成不好，打算收一批粮食。若是秋季欠收，这笔粮食我可以高价卖给贵人们，再分出一部分救济灾民。按照原书剧情，并未出现过旱灾和饥荒，说明没多久就会下雨的。
囤粮这笔赔钱生意就让纪灵珠去做吧。芝芝啊，我觉得我们还是不要囤粮了。嬷嬷有何想法？芝芝洗耳恭听。灵珠，你真的要全收了吗？不知道你借的是印子钱，这要是还不上，可怎么办啊？师兄，你还想不想和嫂子和好了？我们要是不把这批货买断，嫂子要是生意做起来了，就更不想回头了。明白，你是替我出头。正是因为咱俩的交情，我才不想你为了我扛下这么多。还真以为你是什么在世潘安呢。两位客人想买些什么？我们想进货。在下萧怀景，正是这里的老板。敢问姑娘芳名？我叫纪灵珠。纪小姐果然气质出尘，不同于一般妇人，一看就很见识不凡。里面请。哎，灵珠，你要不再想想？你不想做生意就回去，我自己去。灵珠，到底是为了钱，还是为了我？不知纪小姐想进什么货？我这儿可是京城最大的商行，要什么有什么。我想收一批粮食。纪小姐真是会呀！今夏久旱未雨，现在正是囤粮的好时候。只不过大家都打着这个主意，粮食价格反倒水涨船高，供不应求了。那这你现在是没有货了？不瞒纪小姐，萧某自己囤了一大批，以待排日。今天和纪小姐一见如故，愿意割爱50担白米，60两黄金即可。只希望事成之后，纪小姐能赏脸与萧某同游游。承蒙萧公子厚爱。灵珠，他这是打你主意，你可别轻易答应他。这位是纪小姐您的一个朋友，他不懂，你别管他。一个朋友，灵珠，咱俩可是最好的关系，我好心劝你啊。人家萧公子愿意割爱让给我，那是人家对我的欣赏，你干嘛把人想的那么龌龊？我不对，这话怎么似曾相识呢？你们这些深宅女子就是这样，一点芝麻大小的事儿也要闹脾气。我当沈师兄是大哥，我们俩是兄弟，哪有你想的那么龌龊？原来芝芝当时是这样的感觉，他都干了些什么呀？我说了，你要是不愿意做这生意，你就回家去。好，你一心想赚这钱就赚，不管你了。我和芝芝的事，以后也不劳你操心了。哼。想干嘛？肖老板，我们想进货。真不好意思啊，嫂子，粮都被我给拿了。怎么，利民商行如今轮到你做主了？这只要没成交，那就是价高者得。侯夫人，萧某久闻平安侯府大名，十分敬重。但纪小姐的确先和我谈成了这笔生意。还出多少？我追加。嫂子，你有那么多钱吗？黄金70两，你出得起吗？就算侯府财大气粗，你也不应该为了和我斗气随意处置吧？哎，我侯府就是财大气粗，我挥霍得起。肖老板，70两黄金，你爽快点。侯夫人，你别为难我，将军府肯定没有侯府阔绰，您又何必为难纪小姐？80两，肖老板，我灵珠也不难为你，这钱我将军府还出得起。90两。哎，灵珠，就别和芝芝抢了。100两。那算了吧。纪小姐，既已成交，就当面付账吧，这是商行的规矩。这2张银票刚好可以兑100两黄金。好嘞。嫂子，真不是我说你，你这性格本就小家子气，做生意这种事真是不适合你们这种妇人。我本来也没想要啊，是你自己一上来就提起粮食。别装了，你就是想囤粮食，等年末闹饥荒再狠赚一笔。也只有像你这种无耻的人，才会想要囤积粮食赚灾民的钱。肖掌柜，我们之前说好的药材，我一会儿就让家丁带回去。
药材，你们不是要囤粮食吗？亏你口口声声瞧不起深宅妇人，标榜自己见多识广。我看这天下之事，你是丝毫不知。昨日南方普遍降下甘霖，陛下也已经派人去修缮河道了，干旱问题不日就能解决。不可能！你们少诓我！京中各商行都囤了粮食，连香老板也囤了粮。季小姐，买卖既已谈成，就不能反悔了。至于游船之事，再说吧。你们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你亏大了。你们以前就认识啊？哎，我与宋小姐是经商时就相识，只可惜她心里当初只有你。如今她既已和离，我巴不得明日就带聘礼去提亲。你敢提亲试试？她已离我未娶，凭什么我不能提亲？芝芝，你难道真的这么快就要再嫁吗？我嫁与不嫁，与你何干？哎，你不是认为芝芝不如你的好兄弟吗？现在着急了？我看你这个好兄弟啊，脸色不太好，还是趁早带人家回去吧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师兄，我都是因为你才亏了这么多钱啊！师兄，你哥哥可不是这样说的。芝芝，我们走。你放开我！师兄，放开我！芝芝，肖老板，感谢你今日陪我做这出戏。芝芝，我刚才对沈玉安说的话，并非做戏，全都是我的真心话。能得到肖老板的青睐和欣赏，是芝芝的福气。只是我如今并无再嫁之意，感谢肖老板的厚爱。我明白的。这萧怀瑾也是一表人才啊，只可惜芝芝对他并没有想法。别难过，日后沈玉安要是对他不好了，第一个告诉你。什么？没钱还？没钱还你还敢找我借100两黄金？还以为将军府是以前的地位吗？季将军早已是酒囊饭袋。我告诉你，7日之后，要是再还不了钱，我就搬空你家，把你送窑子里去。住手！印子钱本来就是违法的，你们还敢找上门来啊？来的小白脸，你也不打听打听老子什么来头？太有分界！他是平阳侯府的2少爷，你找平阳侯府要钱去。灵珠，念在你曾经救过我才来相护，你竟然如此无耻啊！我无耻？辛苦谋划了那么久，千不该万不该，就是把宝压在你这个废物身上。现在我完了，你也别想全身而退。别在那唱戏了，谁不知道他这2天被平阳侯府赶出来了？若是想把钱要回来，只管找平阳侯府要。就算侯府不要他了，他娘子可有的是钱。你这个贱人，还想让芝芝替你还钱？哎，真是畅快。母亲，来，芝芝，来坐。再拿一个杯子过来，刚好陪母亲喝一杯，庆祝你的店铺马上就开张了。母亲，我就不喝了，我一会儿还得去清点药材呢。这样啊，那好吧。那你找母亲有什么事吗？母亲，虽然我和玉安已经签了这份和离书，但我想了很久，还是先不上城府衙了吧。芝芝，他那样对你，你还打算原谅他？其实细想想，玉安他虽然执拗愚钝，但心并不坏的。我们不吵架时，他对我还是很好的。毕竟年少夫妻，舍不得也是正常的。若你这次原谅他，他日后
在辜负你呢。我绝不姑息，我就只给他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。母亲，你放心，我心里有数的。那这份和离书就放母亲这儿。若那小崽子下次再犯病，我就把这个拿出来给他好看。多谢母亲。夫人不好了，安少爷被人打得满脸是血，丢在门口。什么？李嬷嬷，你快带我去找他。看看热闹去。喝醉了就别去看热闹。醉什么醉啊！我来这之前刚喝倒了几个客户，你小瞧。这酿酒的方式不一样，这儿的酒方容易醉。依我看，咱们就别去了。解铃还须系铃人。有道理，你还挺聪明啊。昨晚我酒后乱性了吗？他昨晚就这样抱着我睡了一整晚。你其实昨晚不用陪我的。夫人喝醉了，照顾你是应该的。说的好像真服气一样。其实你……母亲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让我回家吧。滚出去！愿他不知您昨晚歇在母亲房中，扰您清梦，还请父亲见谅。母亲，您说的没错，我是蠢，是我没有看见纪灵珠阴毒的心思，叫芝芝受了许多委屈。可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芝芝，你觉得如何？母亲，玉安欠下的债，我已经替他还下了一半，还有一半让那些方银子请的去找齐将军要了。听闻昨晚将军府已被搬空了，到此结束。我以后也不想追究从前的事情了。你想清楚了就好。谢谢娘子，我以后一定好好做人。谁是你娘子啊？我帮你出了50两黄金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到我铺子里去当伙计，什么时候还清了，咱们下了复合的事。好，只要你开心，怎么着都行。侯爷，侯爷，有个披麻戴孝的姑娘跪在侯府门口求见您和夫人。那姑娘可是姓叶？正是，正在前厅坐着呢。其他的什么都不肯说，老奴只好来请您了。夫人先去，我去更衣再来。北方边城一战甚是惨烈，叶家男丁悉数战死。叶夫人听闻噩耗，也跟着去了。叶家便只剩下一个孤女。早年叶老将军对沈叶有提携之恩，两家有意结亲，便给沈家幼子与叶老将军的小孙女叶玲珑定下了婚约。侯夫人，我知道我此番上门拜访多有唐突，可如今父兄皆已战死，我一介孤女想要保全叶家眷，便只能与侯府结为姻亲，与沈玉玲尽早完婚，以求侯爷庇佑。
稳定军心，为我夫人成全。不行，母亲，我绝不可能娶叶小姐为妻。你这个混账东西！你这个时候与叶姑娘退婚，你置叶姑娘于何地？置叶家满门忠烈于何地？我叶老将军以前还教你骑射，你就是这样狼心狗肺、忘恩负义的报答他的吗？不是的，母亲，正是因为不能辜负叶老将军对我的厚爱，我才不能违心娶了叶小姐。我已有了心仪的女子，如果我不爱叶小姐的话，娶她为妻，白白耽误了她的后半生。好一番冠冕堂皇、情真意切的说辞，要不是我看过原书，我还真觉得挺有道理。不管了，先打了再说。你是第一天知道自己有婚约吗？既然有了婚约，你就不应该爱上其他女子。住手！谁叫你打玉林的？我不在府上，你还反了天不成？这就是搓磨原身多年的恶婆婆，沈燕的嫡母，多次挑拨原身和沈燕的关系，还将小孙子沈玉林灌得昏庸无能，典型的搅屎棍。我就打了，怎样？我去参军才不到1年，母亲怎么性情大变？这张氏平日唯唯诺诺，我去李婆不到3月，她竟然成了疯妇。哎，你这个疯妇，还不赶紧住手！我告诉你，玉林与白姑娘的婚事我已经应下了，怎么你还连我一起打不成？你连我也敢打！孙管家，将这恶妇拖去祠堂，家法处置。长则30，不，长则50大板，拉出去。孙管家，我的话你没听见吗？老太君，不敢。母亲，你怎么能打祖母呢？放屁！我是要打你，你自己拿祖母当挡箭牌，你个不孝子孙！我岂有此理！且上老圣爷。沈郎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哦，对了，母亲，这位就是白姑娘，就是她把我从战场上救回来的。要不是她把我从死人堆里挖出来，我都没命回家了。我绝对不能辜负她。蠢货，救你的是叶玲珑。你奄奄一息时，是叶玲珑赶过去，一具具尸体翻找，将你救出来，送到就近的营地。偏偏原书作者要撒狗血，让他昏倒在营地附近，这才让白无双见了漏。你说什么？是他救了你？我是对你有愧，但是白姑娘对我有恩，我绝对不能辜负她。这就是那位与你有婚约的叶姑娘吧？是双儿不好，让沈郎为难了。好一个狐妹子，都敢舞到正主脸上来了！我看你再敢动手！老太君救命！我要叫沈燕休了你！燕儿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个江氏无力不孝，不敬婆母，他把我打成这样，你须得家法伺候，将他狠狠训诫一顿。他要是不低头认错，就将他休了，以不孝之名流送到官府。讨厌！沈玉林这个孽畜，欺负叶姑娘一个孤女，叶家满门忠烈，现在就剩叶姑娘一根独苗了。这事要是传出去，人家岂不是要说我们侯府丧尽天良？我只不过是想教训一下这个不孝子，他居然拿婆母当挡箭牌，谁知老太君也昏了头，非说是我打他。你胡说！
你打得那么准，还说不是打我，岂有此理！母亲本就因为身体不好，常年住寺吃斋，没想到病情愈加严重。没有，白姑娘精通医术，给我吃了人参大补丸，我如今已经大好了。太婆就是上了保健品的当，所以才这么护着她。实际上，那药丸里掺的全是猛药，长期吃下去，身体只会越来越虚。是吗？我看未必。母亲不分是非，不辨忠奸，反而是愈加糊涂。孙管家，送老夫人进内院，好生伺候。是。谁呀？我是你的嫡母，你竟然不听我的话！母亲，丹儿，这边，父亲，这有违孝道了，还有脸跟我提孝道？来人！给叶姑娘准备上一间上好的厢房，其余闲杂人，一个送进柴房，一个送进祠堂，撑开管押，等候发报。闲杂人，我谁敢碰他，就从我身体上跨过去。沈郎，如果这样让侯夫人消气的话，那双儿怨了。双儿，你怎么能受这种委屈？我能常伴沈郎左右，就已经很知足了。你与叶姑娘既有婚约，你便听话，娶了她吧。我做妾也是做得的。我怎么能让你做妾呢？你俩还在这演上戏了，想得美！还一妻一妾，叶姑娘不可能嫁给你，大不了我跟侯爷收她做义女，叶家军照样有靠山。你说，你认她做你的救命恩人，那我倒想问一句，他又是如何得知你在何处作战，又是如何一个人费尽力气，唯独把你从死人口里给夺出来的？自然是因为缘分吧。没有实力的脑血蛇说不出这话。叶姑娘，咱不跟这种脑残说话，别理他。关起来。夫人，叶姑娘已安置妥当了。你让他且安心住着，沈玉琳的事情，我一定给他个交代。是。陆夜里，你为什么要把那两个脏东西弄回来？你认出我了？你的小动作出卖了你。没想到我的老板，那个万恶的资本家陆燕里，竟然也跟我一样穿到了这本书里，成了沈燕。真聪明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发现了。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说出身份呢？我要是一开始就告诉你我是陆燕里，我估计啊，赶出府的第一个人就是我。原来你早就知道我不待见你，谁让你让我整天加班，加完班还要跟着你出差？宁宁，我只想制造机会，不答应我意识到这个战略制作的非常失败，所以传说后我只想让你开心畅快。你怎么也穿过来了？难道你也出车祸了？我的车跟在你后边，一起被撞。什么？你跟踪我？那天我是想向你去表白，可是眼看你在我前面出了事儿，时间上我比你早穿来1个月，每个人我都观察了一遍，一直没找到，所以我就祈求上天再给我一次机会找到你。没想到那天发现你穿成我夫人，高兴的不敢说话，怕把你吓跑了。其实我并不讨厌你，真的？除了今天，你把沈玉琳带回家，这让我很不爽。我是想和你多待一会儿，那3个兔崽子没完没了的给你trou事，着实烦人。若又赶出府学，恐怕又得耽搁2、3天。我想快刀斩乱麻。
那现在你打算怎么做？你比我了解原文，那白无双到底是什么来头？他就是一个敌国奸细，缠着沈玉琳，就是为了破坏联姻，让叶家军不成气候。既然是奸细，那咱们就给他来请君入瓮。如果你是奸细，既然已经进了平阳侯，你难道不想多弄点情报出去？这整个京城的主防府就在后府。不愧比我早传来1个月，这都被你摸清楚。侯爷，三少爷托跑去哪儿了？三少爷卸了祠堂的锁，但是这会儿还猫在墙根上没有走呢。老奴估计他是想去柴房把白姑娘带走，我已经派人悄悄地跟着他了。沈殿说的没错，着实是烦人。叫人盯着柴房，悄悄把柴房围住，不许任何人进出。我和侯爷这就过去。是是是。少爷，哎呀，痛啊！孙管家，你没声张，我不想为难你。你想为难谁？父亲、母亲，求求你们饶了双儿吧，她身子弱，一个人在柴房待不住的。他身子弱，那你自己去柴房看清楚。没想到这平阳侯还真不好骗。不过好在那个沈玉琳是个蠢货，我得想办法从他嘴里套出布防图的所在位置。双儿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沈郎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怎么会功夫？你平日里一副柔弱不能自理的样子，难道在骗我？沈郎，我不是有意骗你的，我只是怕你将我撇下。即便如此，你也不该骗我，更不能伤及他人性命。我只是将他们打晕了，并没有伤害他们性命。沈郎，我只是想救你出去。他哪里是需要找你，他只是想要去窃取机要。母亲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就知道你这个傻儿子还要相信。我让人去问你祖母，要了白无双给他的大补丸。林嬷嬷，是。三少爷，我请大夫检查过，这药丸里面有一味药，只生长在敌国腹地，足以说明这位白姑娘就是个奸细。难道说你在战场上救我，是在打探情报，碰巧救了我？沈郎，不知道哪里得罪了你的母亲，可居然这般气词污蔑我。我久居边境，药材只是长在敌国腹地，又不是不流通。沈郎，他说他从死人堆里把你救出来，尸体那么多，一句句翻过去，还要刨坑挖土，手指早已进胸里。他是十指白剑毫无痕迹，还不明白吗？你们要是不放我走，就杀了白无双，原来你在骗我，你根本没救过我。是你自己蠢，轻信他人。这个毒妇！我输就输在自己不够狠毒。要是早知道在你边上的是叶家的女儿，我早就杀了她。白无双，不管你今天能不能杀得了他，我们都不会放你走。把他拿下！你们不用管我，千万不能让敌军的细嘴逃出王府。好，那我们就同归于尽。
是你，原来是你！侯夫人说的对，我不找傻子做辅助。是我眼瞎，叶姑娘，你又救了我一次。举手之劳罢了，上阵杀敌，本就是我们叶家人该做的。青儿，慢点，别急。阿母，慢点，别摔着了，慢点。伯母，你没事吧？听闻府上来了刺客。我没事，一个敌国奸细，这不已经被叶姑娘给拿下了。叶姑娘好厉害呀！叶姑娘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婚约你都能毁约，救命恩人你也能认错，给你机会有什么用啊？那你骂我，你打我，出出气吧。这叫道歉？这么没诚意？你先扇自己几个巴掌再说吧。不是人，我该死！叶姑娘，求求你了，给我一次机会赎罪吧。算了算了，你只是蠢，还并未失了大义。我给你个机会，陪我回北方，重建叶家军。如果你表现好，我可以考虑兑现婚约。你救了我2次，我为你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年年，我想搬回来住。我是心动的没错，但难道我要在这本男尊女卑的小说里和他做真夫妻？那不是挖了个坑自己跳吗？夫人放心，以后的一切事情都由你决定。口说无凭，平安后福在人在。我把我的身家性命都交到你手里。你其实不必。本侯就是喜欢宠着夫人，惯着夫人。无论他人如何，环境如何，是我自己的坚守。听说侯爷昨晚是在夫人房里了，这可是3年来我天皇头一回呢。太好了，侯爷和夫人终于和好了。夫人，2少夫人的店铺开张在即了，请您启程吧。走吧，夫人。里面请吧。里面请。真好，这一转眼，弟妹的第2间商铺都已经开业了。嫂子来了。时间过得可真快呀，我的小侄子都满100日了呢。你什么时候也要一个？3日前，已经让玉安救回来了。夫人和侯爷来了。芝芝，你这门头一看就气派，一看就来财。谢母亲，今日开张，不敢马虎。3弟呢？哦，这不来了吗？这一看就是刚成亲的样子呀！恭喜2哥！这人都到齐了，母亲，请您和父亲一起来捡彩头吧。好。哇！那就祝大家和和美美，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欢喜手上烦恼的笑着公子面前的笑，能听我讲在一张在心上，愿一场愿一安排。